闻，夏之地理，我是戴立刚，欢迎收看新闻龙卷风。台风要来袭了，今年入夏的第一个来的台风就是一个强烈台风。来看看现在最新的路径图了，我们可以注意到，目前呢这个强台苏力距离我们台湾只剩下不到800公里的位置了。在今天晚上，大家还觉得可以过个平安夜，但是呢，24小时后的明天晚上可就不平静了。但是台风来袭之下，你有没有看到新闻里面有许许多多的报道？许多的电视台都最常引用的是国外的报道，但你觉得国外的报道准吗？ CNN 的主播有没有碰轰呢？我们今天就要针对这强烈台风要来袭前的24小时，来告诉你新闻媒体里面是怎么样来碰轰的。请到几位来宾：资深媒体人江忠博，立刚观众朋友晚安；资深媒体人彭华干，立刚好，各位晚安；资深媒体人杨顺清，主持人好，各位观众晚安；还有资深媒体人康仁俊，立刚好，大家好；以及气象专家于川新。观众朋友大家晚安。看看，再过24小时后，你就会感觉到风雨逐渐的变大了。但是现在这平静的时刻，我们就要用平心静气来看看CNN怎么说我们呢？CNN 说，这次来的苏力台风是地球上最大的风暴。哎呦，哦，好恐怖我坦白讲，这句话一听，大家现在应该心里就开始发毛了，因为我们晓得我大概先讲一下苏力台风的状况大家都知道苏力台风是一个来得快，可能也去得快的台风，对不对？啊，另外呢，也有人讲说它现在是已经强烈台风了，然后很可能会从北部登陆，然后很可能呢会是个西北台，然后很可能等等等等。其实站在国内的这么多的气象专家，我们现场有于将军，还有立刚你们都是专家，你们的用词都会保持在一个中肯的状况下，你们会讲就是地球上最大的风暴吗？好，接下来这位主播他们的这个分析里头，他继续有讲到，他说会从北台湾登陆大概的这个登陆的时间，周五晚上到周六早上凌晨2、3点这段时间影响最大，这些都很客观。中博没讲错，对，这些都很客观，因为是目前地球上最大的风暴，是因为现在整个地球表面上只有这个强烈台风，所以目前它是最大的。那如果照你这样讲，你干脆说它是台湾这一刻、这一分、这一秒史上最大算了，对不对？因为就刚好这一分、这一秒不是你最大，是谁最大？你不能再硬凹你不能帮先这样子辩驳立刚。我知道，当然你也会想说平衡一下，但你这个平衡我不认同。我说真的，好，再来，我们来看看 NHK 怎么播。人家 NHK 他就老老实实乖乖的就讲说会先到冲绳，冲绳可能会先被影响，然后呢12号礼拜五呢就会有强劲的风雨及大浪，气象厅提醒要提早做好台风准备，这种才不会危言耸听嘛。你先这样子，你又是一个国际性媒体，你算是一个媒体的标杆，你这样子一讲。我常常会想说，综合你过去对台湾每次有台风的那种形容词，我等一下我一个个跟观众做报告，会让人家觉得你是不是恨不得所有最强的台风都要在台湾上空出现来，不过所有的媒体不是最喜欢引用 CNN 啊，那不是更危险吗？如果照你这么说，有一些电视台，当他们或者是这个媒体，当他们在引用数字的时候，或者是引用形容词也跟着引用进去的话，那不就是变成会有一种扩散的效应吗？可以吓观众。对，好，所以我认为气象就是还是要听国内的专家来讲是比较中肯的。来，我刚刚不是跟观众朋友讲说，他历来的形容词都很夸张吗？来，就讲去年，不讲远的。去年当时有个双台，我记得是在6月下旬的时候，立刚还记得吧？这个汤台呢，一个叫古超，一个叫泰利。好，他就讲他说这是非常罕见，台湾有双台非常罕见。他大概不认识于将军，等一下于将军一定会来驳斥，这难道很罕见？有到非常罕见的地步吗？第二个，他说威力强大，会有很大的迫害力，造成灾害。要是我家没有别的媒体，我只看 CNN， 我真的是皮卡修穿宽宽的，我就没来照对不？再来，后来有出现个转折，就是古超的台风眼消失了，消失之后呢，威力也开始减弱了，那怎么办？你这样子会不会有点矛盾？为了不要落亏，他就说，虽然台风也消失，但是还是会有很大破坏力灾害，尤其从福建到台湾大部分地，整个地区都会出现破坏力大的洪灾。结果有没有？立刚？结果有没有？没有嘛问你就知道，你几乎是气象的活字典了。好，再来，
去年8月苏拉台风这个印象我就很深刻了，因为苏拉台风那时候来的时候，也是大家很多媒体都有在追踪它的这个行踪。但CNN尾留意咯，他当时说什么？他说苏拉台风所带来的累积雨量是很惊人的，要用不可思议 （unbelievable） 不可思议来形容。他说竟然多达1700毫米。生长在台湾的观众朋友都知道，看到1700毫米，对它很多，它可能是豪雨、豪大雨还是大豪雨都是。但问题是，你有没有很吓到？你有没有很压抑？没有的。因为有时候台风进来，整个总雨量2000多啊。但老外说，老外看到他吓死了，他还去加码讲哦，他说：“哇，1700毫米大约就是66英寸，我无法想象这样子雨这样子等于是倒下去的，那个像起来会像什么？哦，为什么？因为他是这样比较的，他1700毫米3天，看起来真的很多哦。数字上来讲，如果你跟泰国前年大洪水，对呀，淹得一塌糊涂，3个月只下了1200毫米。我们是3天嘛，它是3个月1200毫米。英国威尔斯当时平均起来一天，泰国大概35毫米就淹了。对，那英国威尔斯那是一天下了100多这个毫米的雨量哦，拜托，也是大淹水。英国伦敦如果像我们那种塞巴河下在英国伦敦1个小时，英国全部淹光了。好，观众朋友你看哦，如果英国威尔斯它一天下100多毫米，它就大淹水。那泰国3个月它只下了1200毫米，它也大淹水。那台湾3天1700毫米，台湾应该要沉了。所以照CNN的主播这样讲法，他的逻辑好像没有错，对不对？因为他没考虑到地形跟环境。对嘛？我要讲的是说，你如果单纯去跟英国威尔斯或跟泰国比的话，你当然会觉得我们3天很大。但问题是，你有考虑到我们的地形环境吗？我们四面环海，我们有很多都是山区啊，那水一下来它会排掉嘛。所以啊，我还是那句老话 ，CNN 你的用词不要每次用这么夸张，地球上最强风暴什么的。观众朋友，你听了你会不会吓到？看看，真的要吓到了吗？台风还没有来，大家已经被 CNN 给吓个半死了。因为 CNN 给你的这些资料，你都会觉得说这是史上最强，这是地球表面上最猛的台风，这是地球上面最恐怖的台风。但这些字眼你听多了，你会不会觉得好像狼来了，狼来了？狼究竟来了没？明天晚上狼的确要来了，不过这只狼有这么恐怖吗？于贝贝，真有这么恐怖吗？这个是个强烈台风，是今年来讲第一个强烈台风。以目前刚才讲的话，是今年目前全球来讲是一个恐怖的。真的是全球啊！因为现在全球上面只有它一个强烈台风，其他地方没有强烈台风，也没有台风，只有台湾附近有台风，而且它是一个强烈台风。如果跟其他比较起来的话，它的雨量来讲当然是它一个强烈台风是比较大的。但是对CNN的报道来讲的话，听一听就好，跟那听故事一样，听听。只要有台风来。其实呢，要听这样句的，有台风来，要听你跟我在这边讲的，才是真的正确的。所以只要有台风来，为什么我这样子讲呢？在今天来讲，从早上2点钟到现在，它的路径来讲没什么改变，因为大概都是朝275度这个方向。虽然气象局报西北西嘛，西北西大概是280到290，其实它的走的方向从昨天到现在都是275，偏西的方向。速度来讲的话，其实它走得比较快，从凌晨2点到现在12个小时，平均起来是25公里。气象局公布的是22公里，其实速度蛮快的，一天可以速度快500公里嘞。速度快，它转弯抹角的机会很少，所以一定会侵袭台湾。就是你车子开得快，你想要转弯不容易啦。那很多人讲会不会减弱？其实目前来讲，这个台风刚好在暖海域，是在台风目前来讲是台风的强烈台风最底线。那以台风眼目前来看的话，今天的台风眼就不如昨天的台风眼清晰。昨天的台风眼很清晰，比较清晰。对，比较清晰，表示它的旋转速度比较快，相对的强烈的程度来讲是比较大的。目前来讲，还是一个维持强烈台风的形态，慢慢接近台湾地区。以现在风速度来看的话，以北部海面这样的慢慢的经过，那会不会从这边经过呢？也有可能。为什么？整个北部的太平洋高压是蛮强的，它没有减弱的趋势，所以目前来讲看的话，所有的报道都是从这个地方过去，就等于是很少北台湾了。今天下午对，很少北台湾。所以在北台湾来讲的话，
首当其冲，北部跟东北部地区首当其冲，雨势都比较大。那大家所提的就是西北气流，这是所谓西北气流。只要反正所有的低压也好，台风也好，经过北部海面都有西北风，叫做西北台。西北台大家为什么很重视呢？第一个是向风面的关系，你看向风面，所以中部以北地区因为是受地形向风面的影响，雨势风力都比较大。可是相对的比较好的地方就是这个地方，台东因为是中央山脉的背风面，雨势风力来讲相对的是比较小一点，所以我在讲这个台风对台湾而言的话，首当其冲就是北部跟东北部地区，当然中部南部地区在时间上要 delay 一点，因为这个台风移动速度很快，所以影响台湾的时间，虽然它是个强烈台风，影响台湾的时间很短，也就在明天晚上到后天中午这段时间，正确一点，大概是明天晚上20点到后天早上中午这段时间是最剧烈的。这最剧烈的时间大概有16个小时这么多。很快的，它会进入到大陆地区，从马祖附近登陆到大陆地区，强度就慢慢的减弱，所以它来得去，来得快，去得也快。还有一个给大家的，它后面没有所谓西南气流所带来的云系，因为这个台风来对中南部来讲一定会有西南气流，但是西南气流不代表西南气流的云系会带过来，所以它来的走的话很清爽，不会有西南气流所带来的云带，这一块没有云。当它走到这个地方的时候，西南气流、西南风会吹，但是西南气流这边没有云，所以它来走的话很清爽，没有所谓西南气流所带来的云系，所以这个台风会影响台湾地区。明天各地方来讲，就比今天天气来的差。今天艳阳高照，刚刚好就是台风的下沉气流影响之下，所以各地方天气也好，而且温度也高，也没地方下雨。明天不一样，外围云系会够到东半部地区，首当其冲。在白天来讲，雨势不大，要到下午就是下班时候，大概这个时候雨势才会明显的增强，尤其在东半部地区、北部地区，越晚雨越大。所以这个台风会带来影响，尤其在时间上是明天晚上到后天早上，后天下午以后，这个台风很快的远离，强度会很快的减弱，因为它速度快，所以各地方的天气来讲很快的就转好。礼拜天的活动来讲，应该是不受影响的，所以这个周末假日，礼拜天会受影响，礼拜天不太会受影响。这个台风会来，因为它是一个强烈台风，不要掉以轻心，现在就应该就做好各项的防台的准备。听到于贝贝这么一说，你想想看，你要听细根根的，还是听于贝贝的？于贝贝这么样告诉大家，你要注意哦，24小时后，也就是明天晚上，我们龙卷风的这个时候开始呢，你要注意一下，风雨会开始变大了。但是呢，等到你礼拜六早上睡个觉起床，你晚点起床，你就发现到台风已经直飙福建去了。但是这个台风，我们说到是西北台究竟有多恐怖啊？是我们台湾民众一听到西北台那种印象都是非常恐怖，因为历年来的西北台对台湾造成的灾害是越来越严重。想想看，从以前的赫伯台风到台北人很恐怖，到现在都还余悸犹存的温妮台风。这一次的这个苏玉台风上来之后啊，因为他说上面有这个北部高压在，他说登陆不登陆的几率听说是一半一半。但是不是登陆跟不登陆的话，好像都对台湾有造成非常严重的伤害。登陆比较好，台风强度减弱的速度会比较快呀。还有台湾人最怕西北台，西北台会淹水，海水会倒灌。为什么？这地方你专家。因为台风的中心如果从这彭佳屿跟基隆之间的水道通过的话，台风的环流结构不容易受破坏，中心从海面上通过。但是最重要，台风中心到了台湾正北方的时候，吹着西北风从关渡河口灌进来，台北市风强雨又大。18年前，赫伯就是如此啊。赫伯当时在民国85年的时候，现在看到画面，民国85年，当时呢在晚上的20点40分登陆，在当时的7月31号，当时登陆之后，什么时候离开这个台湾呢？在8月1号的晚上离开，短短2天的时间，造成全台多大的灾情？你看看，所有的交通、铁公路、航空，通通都断。然后呢，在大台北地区也造成非常严重的淹水。更惨的是，往南走一点，到了中部的山区，尤其是在南投县，包括了信义乡、仁爱乡，甚至到了阿里山的山区，全部都是瘫痪的交通。在当时，在当天的时候，在这7月31号，在这个阿里山啊，当时就测到非常大的雨量，高达多少？高达了
1000多公1094公里，说这样当时这么大雨量啊，当时在这个媒体报道中报道，他说这号称是87水灾有史以来最严重的灾情产生，所以赫伯台风到现在大家记忆犹存，一听到赫伯，大家一样是唰雷弹，尤其当时的人这个交通瘫痪的程度啊，是整个全台湾的人要出去的出不去，要回家的回不去，还有发生断电，还有当时最严重的是什么？很多人啊在外的游子啊，那时候要打电话回家，电信也有遭到中断哦，因为下大雨、刮大风，台北市阵风到达17级强阵风啊。那个时候啊，我还在念大学大4的时候，好多人啊到了台北之后啊，那么当时这个很多人要打电话回家，关心尤其在家里住在这个嘉义的啦，住在南投的这个同学啊，打电话回家电话打不通哇，好紧张哦。最后呢，两地相思啊，最后终于抢通啊，到8月1号的将近下午的时间，电信才抢通。哇，那时候大家才终于把这个心脏给卸下来。我放下一个大石头，所以现在看到画面不能够轻忽西北台。刚才立刚跟我们讲到说西北台会造成这么严重的灾情。好，1996年民国85年之后发生的是赫伯台风，隔1年，民国86年1997年又发生一个西北台，温妮台风。温妮这个温妮台风当时造成的这个更大了。他说这个是在琉球那霸东南方所生成的。看到这是哪里？这哪里？林肯大郡哦，林肯大郡倒塌。看到林肯大郡，大家是不是就记忆因为犹新了？汐止山区下了好雨，结果土石坍塌以后，造成了整个建筑物的崩塌，这个也造成多人死亡。而且他是专门就进攻台北，所以有北部人的梦魇就是在这里。哦你看那个林肯大郡，山坡地，水土保持没做好，大雨好雨一来，房子就倒啦。林肯大郡当时光是这个画面触目惊心，全台湾造成了44个人死亡，1个人轻伤，84个人受伤，总共全台121间房屋倒塌，整个大台北地区大淹水。那时候还记不记得？那时候还有一家电视台，水被淹掉了。哦，然后呢，我那时候还刚好在那边上班，怎么上班？隔天电视台哪有那种说台风天不上班的，坐的橡皮艇进去上班，这橡皮艇，坐橡皮艇进去上班。当时电视台1楼地下室全淹呐、我还记得在前一天晚上的时候开始下大雨，啪下的时候。好死不死，我们的办公室啊在地下室。当时他说可能是什么排水系统没有做好啦，还是没有抽水，那个水啊是从冷气孔灌进来，从空调灌进来，所以那个水啪下去的时候，大家好恐怖。我们还在办公室加班，所有人搬着机器往外冲。隔天早上再来的时候，办公室全部都被大水淹满，那个水直接淹到了1楼，已经快到2楼。哇，怎么上班？桥上坐消防队的这个橡皮艇，叭叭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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叭，直接开进办公室里面去。所以那一次的大淹水，全台湾记忆犹新啊！你看看，造成这个林口大郡的伤亡，而且不只是在内湖汐止，包括了天母，还发生了整个山崩的状态。说这样的一个西北台，整个水灌进来，就刚刚立刚讲的，西北台最怕的就是水，就是大雨，所以造成台湾人这个心情的这个印象非常的深刻。哪怕刚才中博讲到说什么，说 CNN。说什么报得多夸张，什么有史以来史上最大的灾害、最大的这个风暴就要在台湾发生，太夸张了，的确是有一点 CNN 讲太夸张，但17级的风力 ，CNN 这么夸张的报道，就是在提醒我们这一次的风灾，大家万万不可以掉以轻心。风灾绝对不可以掉以轻心，因为风灾来了之后呢，会造成人民财产的损失。但是呢，贪腐的程度，你能够不关心吗？想想看，2013年亚太地区的贪腐程度的国家调查评比出来了，我们台湾排名第3名。不是哦，不是正向第3名，是倒数第3名。看看我们的贪腐程度，可是有达到36%。我们只赢了哪2个国家？赢了柬埔寨，赢了辽国啊。马英九总统他最喜欢引用的一个就是英国《经济学人》的一个报告。但是这个报告让这个马政府有点感到颜面无光，你知道吗？因为他们现在用了一个国际透明组织的一个报告，就发现到台湾的贪腐程度好像还蛮严重的哦。等一下，我们总统不是说要肃贪吗？是啊，所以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报告到底有多么的严重到让我们政府觉得颜面无光呢？哇，肃贪5年成效卓著啊！没错。根据报告显示呢，台湾每100个人当中有36个人在过去1年曾经用贿赂的方式取得公共服务。我先讲一下这个调查是他委托国际盖洛普公司，那针对全球107个国家里面的14000人做调查。那所以呢，这个调查基本上不是只针对台湾来做。现在问题就来了，100个人当中有36个人在过去1年曾经用贿赂的方式取得公共服务，你知道那个比例是多少？你知道36%。
好像有点高哎。我看这个数据出来很恐怖，你知道吗？为什么？因为如果按照换算的方式回来算的时候，台湾在全球排名是第18名哎，而且这个36%，全球排名18哎，全球排名到还不错哎。什么不错啊？这是贪腐哦，贪腐程度18名哦，而且你知道那真优秀啊。这个36的这个数字，它可怕的地方在，我们刚刚讲说它针对全球107个国家做，既然是107个国家，就有一个平均值。而这一次计算出来，整个全世界的这个全球平均贪腐指数是多少？你知道？27%。但是我们的数字居然高达到36%，表示我们的贪腐程度是在这个平均值之上哦。这个就是一个非常严重的警讯。再来就是什么呢？在东亚地区来讲，哈，仅比什么地方高？你知道吗？柬埔寨。柬埔寨我不知道立刚你有没有去过？没去过。我去年底才刚去。我只知道很落后。对，我先讲一件事，这个调查是针对12项的服务去做，包含有警察啦、医疗啊这些通通去做，而且有很大的比例是来自于警察哦。好，我为什么讲柬埔寨？你知道，我去年底到柬埔寨去，我到柬埔寨去参观的时候，有个警察就走过来。他问我说：“你要不要买东西？”我问他买什么，他跟我说：“警徽，你买不买？”警徽也可以买，警徽也可以买。哎呦，这么好！我因为好奇，跟他花了300块台币，跟他买了一个警徽，便宜耶。等我等我进去这个观光区，再走出来的时候，那警察又来了。你要不要买我身上的制服？连制服都能卖，制服也可卖。结果这个调查却说，我们的贪腐程度只比柬埔寨好一点点。这个调查是不是很糟糕呢？我们台湾的情况有这么严重吗？好像是啊。而且你知道吗？除了跟这个仅次于柬埔寨之外，还跟印尼并列第2，比菲律宾还要高。而且呢，还比墨西哥。墨西哥才33%，墨西哥不是贪得很严重吗？我们还36，我们还比他高，我们还比他严重，我们这么优秀啊！而且我刚刚讲说，他不是针对12个项目去做调查吗？对啊，其中31%，就我们这个调查里面有31%就认为说他有去做这个行贿的这件事情呢，有31%接触的公部门是哪里？你知道吗？警察，还有司法机构占了24%。高达48%的受访者，他说：“为什么我要去做这件事？”他说：“因为行贿可以让事情加快处理。”你看这样的一个调查出来，马政府是不是颜面无光？丢脸。好，我先告诉你今天各个政府部门的回应。今天啊，从外交部、法务部，大家都开了记者会了。外交部说什么呢？外交部说这个取样有问题，要求外管去了解一下。法务部说，那是因为我们最近都在抓贪腐，就刚刚立刚讲的，我们不是一直在抓吗？对啊，因为贪腐抓得多，所以大家认为可能台湾贪腐很严重，对不对？行政院的说法更可爱了，行政院说这个调查呢，不是这个美国的盖洛普做的，他委托上海地区去做的。那因为上海地区那个口音不同，加上不会讲台语，所以当他在做调查的时候，很有可能民众认为这是诈骗集团。这话有点歪理啦，给了他不是很正确的答案啊。问题是什么？林义士的案子现在还在审理吧，对不对？好，他也都有，大家也都知道。黄继敏的问题，他甚至把这个消防器材都有问题，这种救难的、救命的，对不对？刚刚顺清讲到台风什么的，买了一些连台风都不能动的车。好，更不要讲说，南投现场李朝庆，还有彰化冠，目前都有案子在审理当中。糟了，你这么一列怎么那么多啊？对啊，所以民众的观感怎么样？其实政府应该好好想一想，为什么大家你看这上面还有还没结束呢，还没结束啊？还有你看这些都是而且有洋洋洒洒2页啊！所以你看看如果政府希望大家相信政府是有效能的，这些案子是不是应该要减少呢？看看这些案子里面的人，有总统，有立法委员，有检察官，怎么这么多人都在贪？台湾的贪腐程度，大家心知肚明啊。但是呢，在大陆河南，我们昨天有提到呢，这武则天的金简出现了。不过武则天的陵寝旁边有61尊石像，为什么都没有头呢？其中原因为何？休息一下，来告诉你。